他们也曾是别人的孩子、伴侣、父母，他们更是信仰坚定的共产党员。一封封绝笔信，浸满不舍与决绝。六集纪录片《绝笔》，尽显他们向死而生、不改初心的理想信念。1949年11月的一天，一位名叫肖德奇的女子在重庆家中收到了一封特殊的来信。这是一封写在破旧香烟盒上的遗书。德奇，不要哭，眼泪洗不尽你的不幸，好好教养我们的孩子，使他比我更有用。记住，记住，我最后仍是爱你的。还有一宗，你一定要再结婚。祝福，我挚爱的贤妻。1949年11月29日。短短几行字令他悲痛万分，这个深爱着自己却在信中叮嘱他一定要再结婚的人，正是她刚刚新婚4个月的丈夫钟琦。钟琦1922年出生于湖南醴陵，17岁时离开家乡，后靠勤奋自学成为了一名记者，在衡阳、桂林从事新闻工作。1945年，钟琦在一次记者招待会上见到了周恩来。共产党人的救国思想和一心为民的作风，燃起了钟琦心中埋藏已久的革命热情。他加入了共产党领导的进步团体民主实践社，负责与贵州党组织的负责人联络。当时钟琦已是中共地下党组织的一员，为了利用职务之便投身革命事业，1946年春天，钟琦来到重庆，只身打入国民党军报《和平日报》，担任采访室主任兼记者。他出色的文笔和犀利的文风，深得报社总编的信任。钟琦，他凭借记者的身份做掩护，表面上呢同国民党的军政要员接触做采访，暗中是把收集到的情报同革命同志联络，以便于揭穿国民党各个报纸谎报军情，欺瞒群众的丑恶行径。1946年，抗日战争胜利还不到一年，国民党向解放区发动了全面进攻，这让钟琦对国民党的丑恶行径深恶痛绝，对于蒋介石为首的国民党独裁统治和重开内战的反动政策深为不满。在他发表的文章中，大都采用写实为掩护，揭露黑暗，呼唤反抗。他曾在文章《山城集景之85误重庆》中写道，令我们窒息的是另一种人为的黑雾，是那种荒淫无耻、丑恶奢放的行为。努力吧，让我们突破层层人为窒息的浓雾，寻取秋天的春天。钟琦这杆7寸狼毫有如一柄利剑，有时隐蔽，有时含蓄，有时剑刃出鞘，与恶魔搏斗。这充满热血和独具个性的文风，让钟琦拥有了无数读者，肖德奇就是其中之一。不久，钟琦和肖德奇相识并结婚。此后，钟琦在报纸上发表的每一篇作品，肖德奇都会剪下来收藏。
有时二人还会就某篇文章探讨到深夜。结婚虽短短数月，萧德奇已成为了钟琦难得的知己良伴，但谁也没有想到这段时光竟会成为两人最后的回忆。1949年10月，由刘伯承、邓小平率领的第二野战军准备发起西南战役，向贵州挺进。得知消息后，川东地下党组织希望外围组织民主实践社的记者钟琦以公开采访为由，立即将一部电台送到贵州松桃，以便接应解放大军。然而就在钟琦准备出发前，贵州地下党忽遭破坏，贵阳特务机关立即通知重庆机关，对共产党人钟琦实施抓捕。我父母呢，结婚应该是在1949年的那个6月，大概结婚过后不到半年，母亲刚好怀我3个月。我父亲呢，凌晨在上清寺家中被一群冲进来的那个特务带走了。丈夫被捕，萧德奇焦急万分。为了丈夫和腹中的孩子，她四处打听钟琦的下落，哪怕知道他还平安，也是一种莫大的安慰呀。然而，留给她的只有无限的惦念和等待。被捕过后，母亲很着急啊，也吓傻了。当时，也通过了一些关系啊去疏通，但是仍旧也没有什么效果，因为父亲的案子可能比较大呀。当时还据说是蒋介石亲自签署的枪杀令，肯定就是杀无赦呀。钟琦被捕后，先后被关押在枣子兰押136号和国民党军统局稽查处新世界看守所。在狱中，面对酷刑拷打，他拒不承认国民党一切指控，至死都未透露半句与解放军有关的消息。如果在训诂当中，你如果不按照敌人要求交代问题，就对你进行一种人身的刑法的摧残，对不对？用皮鞭抽你，用杠子来打你，甚至用拳头这个手打你的身上，让你造成一种皮肉之苦。而钟琦在这个过程当中，无论敌人对他采取什么方法，他都坚持一条：我没有错，我就是做记者采访。所以说，在刑法和各种拳打脚踢的这个皮肉之苦的情况下，钟琦应该说是保持自己的一种政治立场，绝不去说出任何实情。1949年11月29日，重庆解放的前夜，重庆市区已能清晰地听到南岸传来的炮声。囚禁在市区新世界旅馆临时拘留所里的革命志士们，都在期盼着重庆的解放，钟琦也在其中。然而他深知，国民党不会给他们留下一丝生的希望。1949年11月29日上午9时，特务借口城里已不安全，匆忙中当场点名提出32人，登车朝郊外驶去。汽车驶过了李子坝、沙坪坝，到了杨公桥，终于停在了一个满是松林的山坡——松林坡刑场。戴着手铐的一批批革命者被推下车。他们口中高呼口号，被敌人推向林中，枪声响起，只留下悲壮的口号声在山谷间久久的震荡回响。1.27大屠杀是中国现代史上极其黑色而悲壮的一幕，它是国民党反动派残暴本性的一次赤裸裸的表现。1964年呢，国民党
军统少将战犯徐元举，他写的供词中提到，我对新世界关押的32条人命，其中艾仲伦、钟琦、黄希雅三人的印象最为深刻。可想而知啊，在这个杀人魔头眼中留下的深刻印象，钟琦呢，在被处死前呢，是多么的悲壮。在被带离新世界监狱前，钟琦知道自己的时间不多了，把藏在心中已久的那份惦念匆匆写在了手边仅有的香烟盒上。德琪，不要哭，眼泪洗不尽你的不幸，好好教养我们的孩子，使他比我更有用。记住，记住，我最后仍是爱你的。还有一宗，你一定要再结婚，祝福我挚爱的贤妻。落笔。信中，钟琦便被押至重庆郊外歌乐山上松林坡刑场杀害，身中27弹。那一年，钟琦也年仅27岁。他倒在血泊中时，距离重庆解放只有短短几个小时。时光流逝，如今70多年过去了，这封写在香烟盒上的绝笔仍被后人传颂着，字里行间情真意切。为了革命事业，他从不后悔；为了心中的那份信仰，他却不得不让他深爱着的妻子感受离别之苦。你一定要再结婚，短短几句举重若轻的交代，道出了心中的苦涩，也承载了无数英烈为共产主义事业奋斗的决心和信念。我父亲最大的愿望应该就是让我能够成为一个有用的人，二个就是让母亲能够继续好好的生活下去。革命的含义是什么？钟琦用他短暂的一生做了最好的诠释，为信仰而生，为人民而生。钟琦烈士不仅是有信仰的人，也是重情重义、懂得真爱的人。他和千千万万革命烈士一样，将不屈的意志、不朽的精神化作一座座丰碑，在历史长河中指引着后人前进。无论是写给妻子的绝笔家书，还是留给子女的遗训教导，无不彰显着面对死亡时共产党员的大义凛然。1946年的一天，贵州西峰集中营一间狭小的监室里，一位书生模样的中年男子端坐在桌前，昏暗的灯光下，他用颤抖的手执笔写下了这样一段文字：出身贫苦，不可骄傲；创业艰难，不可奢华；努力不懈，不可安逸。这个人就是中共地下党员车耀先。四川成都金河路和小南街交界的拐角处，坐落着一栋2层青砖小楼，门口的牌匾上写着3个烫金大字：努力餐。90多年前，这家餐馆就已经享誉荣城，食客络绎不绝，一些特殊身份的人常常隐藏其中，暗地里传递着情报。这里曾经是四川地区共产党人的秘密联络站。
创办这家餐馆的正是中共地下党员、中共川康特委军事委员车耀先。成为共产党员之前，车耀先曾在川军中担任团长。1927年四一二反革命政变爆发，国共合作破裂，蒋介石大肆屠杀共产党人和爱国人士，车耀先愤然离开川军，加入共产党。随后，车耀先依照党组织的指示，来到成都建立联络站。为了掩护身份，他开办努力餐餐馆，为四川地区的共产党人提供交换情报的场所。就在努力餐生意蒸蒸日上的时候，日本加快了侵略中国的步伐，而蒋介石却消极抗日，积极剿共，并操纵着宣传喉舌，封锁真相，企图蒙骗大众。为了宣传抗日思想，揭露亲日派挑动内战的阴谋，1936年末，车耀先用餐馆二楼的两间屋子作为办公室，和几名志同道合的好友一起准备筹办报刊，报刊的名字就叫做《大声》。就在《大声报》的筹备进入关键阶段时，一个意外发生了。1936年12月12日，震惊中外的西安事变爆发，顿时引发全国上下的关注，车耀先等人也不例外。这天，努力餐已经打烊关门，餐馆二楼的窗户透出微弱的光亮。车耀先和几位好友围坐在桌旁，收音机里传出的是西安电台播送的关于西安事变真相的内容。见局势如此紧张，有同志建议大声应暂缓创刊，但车耀先却有不同的想法。车耀先认为呢，正是由于处在动荡不安的环境下，因此呢，就更加需要有人大声疾呼，周刊就可以把真相了告诉大众。就这样，车耀先等人不但没有推迟创刊，反而加速地推进工作。短短一个月之后，《大声报刊》的创刊号克服重重困难，终于发刊了。1000余份《大声报》瞬间就被民众抢售一空。在《大声周刊》的影响下，有140多个人，这个奔赴抗战前线，奔赴到我们的延安。越来越多的人通过《大声》了解到事实真相，国民党坐不住了。经过调查，车耀先很快便进入了国民党特务的视线中。1940年3月，国民党打着逮捕疑犯的旗号，对成都地区的共产党和爱国进步人士实行了大逮捕。中共党组织决定将成都地区的党员转移。生死关头，车耀先放弃了尽早转移的机会，他选择留在成都，通知护送其他同志离开。3月18日深夜，在外奔波一天的车耀先躲过特务的监视，回到家中。疲惫不堪的他顾不上休息，开始整理焚烧党的秘密文件。突然，一大群特务冲了进来，将车耀先带走。被捕入狱后，国民党特务许诺车耀先，只要他同意退出共产党，就可以回到国民党工作，并许以高官厚禄，否则一辈子也别想出去。车耀先拒不接受国民党的任何条件，那国民党特务看软的不行，就给他施以酷刑，百般的折磨，然而劳而无功，一无所获。
严刑拷打并不是车耀先最难忍受的，他放心不下的是家中的妻子和儿女，以及离开家时那句很快就会回家的承诺。见威逼利诱都不奏效，国民党决定对车耀先采取攻心战术。国民党特务要求他每天必读曾文正公家书，并且还要写心得，妄图以此消磨他的革命意志。时间一天天过去，车耀先既未软化也未转变，反而更坚定了他的信念。只是每到夜深人静的时候，车耀先的心底深处总会隐隐作痛。时年46岁的车耀先与妻子恩爱非常，膝下育有5个子女，最大的19岁，最小的孩子只有5、6岁。他每每回想起被捕那晚孩子的哭声，便彻夜难眠。即便是这样，车耀先也丝毫没向国民党屈服，唯一遗憾的是自己无法陪伴儿女长大成人。于是车耀先决定借着写心得的机会，将自己的经历写成传记留给子女。翻开这些泛黄的纸张，车耀先的殷殷希望穿越数十年的时光影响至今，能以谦俭劳三字为立身之本，而不愚之不足；以骄奢逸三字为终身之戒，而为一个健全之国民。这位老人名叫李少谦，他是车耀先的二女儿车艺英的长子。我母亲呢，为了让我们呢继承我们外公的遗志，以谦俭劳变成了我们三兄妹的名字。我外公留下来的这个家训啊，他也不仅仅是对一个家族的希望，也是呢对我们一个国家、一个民族的一个期盼。车耀先被捕后，整整6年未能与家人再见面。6年间，他最小的孩子也已经长大，然而他却没能等到自传完成的那天。1946年8月18日，两名看守来到车耀先的牢房前，通知他即将被释放。可是车耀先心里却非常明白，国民党是不可能轻易释放他的。他平静地与狱友们一一告别，泰然自若地上了车。车辆沿着山路疾驰，突然停了下来。随着枪响，车耀先倒在了地上。为了不留下罪证，国民党特务将汽油泼在车耀先身上，熊熊的火舌顿时将车耀先的遗体吞没。1949年11月30日，山城重庆迎来了解放。解放军进入山城，众人都在参加欢迎解放军进城的仪式。一个人迫不及待地朝着歌乐山的方向跑去，他就是车耀先的二女儿车艺英。3000多个日夜，车艺英和家人无时无刻不在期盼着与车耀先团聚。父亲入狱时，她还只是一个13岁的小姑娘，近10年过去了，不知父亲是否还能认出自己。然而跑遍了白公馆和渣滓洞集中营，车艺英都没有找到父亲的下落。
直到1950年2月，车一英才得知父亲被国民党反动派杀害于歌乐山松林坡。此时距离车耀先牺牲已经过去了4年的时间，车一英知道他的爸爸永远不在了。车耀先用生命写就的遗训和他倡导的谦俭劳的品质一直贯穿在车家后人为人处事的理念之中，他就像一杆标尺，一根准绳，一直鞭策着车家的后人。这份遗训不仅是这一个家庭的行为规范，也应该成为每个人的立身之本。愿以我血献后土，换得神州永太平。这是车耀先在加入共产党时立下的誓言。他以烈火中燃烧的身躯实现了自己对党的承诺，也将自己鲜血写就的遗训传递给了更多的人。